对于这场比赛呢，我个人认为，虽然中国队在第一局的时候进入状态比较慢，也可能是因为第一场比赛的原因吧，在场上些许有些紧张，导致出现了比分的落后。但是小伙子们还是没有就此放弃，一分一分地紧紧追赶着比赛，然后通过发球和拦防逐渐将比分追平甚至反超，从而拿下了第一局。这也对之后的比赛进程意义非凡。当逆转拿下首局之后呢，我觉得整个中国队不管是从心态调整还是压力方面都得到了非常大的释放，然后就此在后两局的比赛中可以更好地将自身的技战术还有平时训练当中主要强化的发球和拦网环节在场上展现出来，从而轻松地赢下比赛。那在各个位置上而言呢，主攻方面张景印应该是当之无愧本支球队的绝对核心，不管是扣拦防各个方面对于中国队还是帮助非常大，在关键分还有在僵持阶段的一攻上，二传都会更加信任张景印，会优先把球交给他来帮助球队渡过难关。那另一位对角主攻方面，主教练海宁又依次更换了翟德军、袁泰和李磊，我认为教练员还是想通过比赛的检验来选出一位优秀的主攻队员，能够在场上与张景印形成搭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方法，良性竞争，谁能力强，今天在场上的效率更高，谁就能立足在场上打上主力的位置。那在副攻位置上呢，本场就使用了彭世坤和林永真两位队员，他们的表现也是比较不错，特别是彭世坤在第一局关键时刻连续两个发球得分，帮助队伍扭转了场上的局势。然后就是在拦网方面，两位队员的拦网也是很好的对对方形成了制约。在进攻上呢，两位队员也是很有特色，彭世坤的高和李永真的快都能在一传到位的情况下突破对方的拦网，也能帮助二传吸引到对面的副攻拦网，牵制住对手。那在接应位置上，开局还是启用了队长江川作为首发，但是因为膝伤的困扰啊，在第一局就将其换下，换上了王静一。王静一今天在场上的表现还是不错的，在进攻中二传也是对他比较信任，也承担了比较多的进攻压力。但是他还需要做得更好的呢，就是在控制失误方面，在球质量不是很高的情况下，不要硬打造成失误，可以用处理球进行过渡，再次组织进攻。如果他这方面做得更好的话呢，我相信可以更好地帮助球队。自由人屈宗帅在本场表现还是可圈可点的，不管是从一传还是防守方面都为队伍做出了极大的保障工作，一传成功率也挺高，防守也是多次防出了精彩的救球，所以屈宗帅还是比较亮眼。本场比赛二传王鹤斌也是打满了全场，值得表扬的是他这个传球思路还是比较清晰的，频频利用副攻掩护进行后三的立体进攻突破对方的拦网。采访海宁的时候他也说，谢谢在场的观众给了大家很多的支持，下一场比赛也希望大家可以来到这里为中国男排加油。